สวัสดีค่ะ，大家好，我们是初一年级的学生。我问你啊，上课累了的时候，是不是总觉得就是空气不够清爽，连脑子都变慢了？没错，我也深有同感。比如马克笔的味道，还有关窗后闷闷的感觉。那有没有什么科学的办法能解决这个问题呀？当然有，空气净化器就可以解决。那可太好了！接下来就让我们带大家一起去看看我们的科学作品里到底藏着怎样的净化魔法吧。我们的团体